这是一艘自由的海溜子，它嚣张到连大型游轮经过都不带让路的。很快，它引起了海警的注意。为了航线正常通行，海警决定上船查看。他们来到船上，一眼望去，整个船舱里一片狼藉，像是废弃已久的样子。一名海警进入船舱调查，却发现了有人使用过的痕迹。他翻开一旁的衣物，一只断手赫然出现在眼前。他被吓坏了，没等他反应过来，一只丧尸突然冲了出来，一下扑到了他，当场将其开昏。随后，丧尸爬出船舱，另一名海警以为他是醉酒的人，果断举枪警告他，但丧尸不为所动，直到海警将其击毙。很快，这个消息传开后，船主的女儿闻讯赶来。她来到船上后，得知父亲的船发生了凶杀案，而船主却找不到下落。面对调查员的询问，阿珍也不知道自己的父亲在哪，只知道父亲出海后就一直没回来。于是到了晚上，她为了找寻线索，趁着看守的警察不注意，自己偷溜到了船里。就在她翻动物品时，突然被一个男人拉到一旁。阿强是一名记者，为了挖出更多猛料，他早就盯上了阿珍，还先行找到了他父亲的信件。得知阿珍父亲在一座岛上做实验后，两人便达成共赢意识，一同上路寻找。很快，两人来到码头租船，可当提到前往的小岛时，船长阿伟却谈之色变，但耐不住两人的软磨硬泡，只能答应了他们。而他们并不知道，他们前往的小岛上正经历着一场灾难，只要人一死亡就会变成行尸，村民都觉得是巫医的诅咒，唯独这个医生相信科学，一直尝试着研究药物。而阿强一行人也来到半路，阿伟女友还想要下海潜水，但他并不知道海里隐藏着恐怖的东西。女孩正在海底自拍，却在转头时看到一条鲨鱼，她吓得连忙钻进珊瑚堆里，本以为可以躲过一劫，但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马上出现，一只手从身后摸了她。女孩转头一看，竟然是一只丧尸。缠斗中，女孩用海草蒙蔽了丧尸的眼睛，这才逃过一劫。可丧尸吃不到女孩，只得把目标放在鲨鱼身上。她上前抱住鲨鱼，想要将其生吞，但最终还是被鲨鱼当场干掉。此时，女孩已经回到船上，而被丧尸惹怒的鲨鱼还顺便攻击他们的船，导致船的引擎当场报废。好在他们离小岛只有几十米，顺利靠着海风来到岸边。为了寻求帮助，阿伟还发射了一颗信号弹，正好被小岛另一边的村民看到。他连忙找到医生球哥，告诉他岛上可能来了新人。听到此消息，球哥连忙开车前往寻找，留下黑哥等人处理病死的人。很快，球哥找到了阿珍一伙。在路上，阿珍得知了父亲的消息。原来当初父亲来找球哥时，染上了本地的怪病，而球哥劝他离开小岛去城市治疗，但听说这是巫医的诅咒后，他父亲却自愿成为小白鼠，给球哥研究解药。没想到解药没成功，反而阿珍父亲却提前离开，而尸体也变成丧尸。球哥只能让他再死一次。在得知岛上的怪事后，记者阿强更加的兴奋了，而他们也来到了医院里。球哥的助手看到后，连忙找到他。医院出事了，球哥为了不吓到众人，他让一伙人去自己家里暂时落脚，等他忙完了再碰面。此时，球哥的老婆刚洗完澡，就发现门外有动静，他赶紧上前堵门，但很快就被丧尸抓住了脑袋。而阿珍一伙也来到了球哥家，可一进去，女主人早已死去多时，而罪魁祸首正是复活的死人。阿珍直接被吓坏了，他们刚要离开，却发现被丧尸包围了。好在阿强抄起板凳打倒了一只，随后他们赶紧坐上车离开这里。众人在车上终于相信了球哥所说的话，看来死人复活的确存在。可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马上出现。他们在半路撞到一只丧尸后，小车一头冲向树林。阿伟赶紧下车检查，但结果就是小车当场报废。看来只能选择步行，找到球哥集合。而刚刚的意外也让阿强的脚扭到了。他们在树林里休息，但他们并不知道这地方就是埋葬死人的土地。只见泥土慢慢被破开，一只手伸了出来，当场抓住了阿珍的头发，而阿强也被抓住脚。阿伟见状，丢下女友冲上前去，可刚离开，他的女友就被丧尸开昏了。等阿伟赶到时，一枪接着一枪，却打不死丧尸。好在阿强拿起武器对着丧尸的头挥去，这才干掉了他。阿伟看着死去的女友，不免担心他会复活，只能丢下他逃命。他们前脚刚走，后面的墓地里陆陆续续就爬起了一堆丧尸。很快，三人终于找到了球哥，而球哥也知道了自己老婆遇害的事，但现在来不及伤心，因为医院外丧尸早已围了过来。他们把木门堵上后，开始用汽油制作炸弹，而球哥在拿武器的途中却被丧尸偷袭了。等阿伟赶到时，早已来不及，而医院里没能处理的尸体也陆陆续续复活。现场的处境极其危险，三人被堵在了中间，他们只能用汽油弹丢向门口，接着来到后门，干掉了几只丧尸后，便匆忙逃离。就在这时，阿伟看到了自己的女友，可他却不忍心下手，当场被丧尸咬中了手臂。最终，阿强干掉了丧尸，在医院的爆炸声中逃离了这里。到了第二天，三人回到了损坏的船上，但阿伟失血过多，没能坚持到最后。就在阿珍以为他们能够等来救援时，没想到打开广播，却听到了城市沦陷的消息。原来，早在他父亲的船出事后，那名被丧尸咬死的警察在送往医院时，就在停尸房里复活了。你觉得阿珍两人会怎么求生呢？好了，我是椰球，我们下期见。